你们真的可以说是我们现在都区中的一个教会的奇迹，你的人数你们的同学的青年正在逐渐的正在向上的发展，我觉得对我来讲我非常感动。我刚刚在礼拜的时候，我会想几个成语但是都一直没有办法结合。比如说在夫妻当中来礼拜，真的是一个不可多奢求的享受。在这样安逸的时间里面，你每天面对的忙碌的生活、紧张的生活、繁杂的生活，这个时刻、这个时段，是一个最美的时段。那更何况是你们在这么紧张、这么忙碌的生活当中，大家都在忙。在今天，我们都有一个时间，共同在这里为我们的生命的共同体一起跟上帝见面。我觉得对我们都市的人，这是不可奢求的这个要求。那对我们现在来讲，每天碰面礼拜天碰面，大家好像很习惯了。一碰面就是你的邮包还没有来给我。它跟电视不一样啊！大家这么多的地方，在每一个地方忙碌，难得在这么好的时间，大家能够凝聚在一起，为了一个很重要的共同点，那就是生命都在上帝面前完全释放。我觉得这对我们来讲是真的是非常的享受。那么在这里特别谢谢我离开之后。当牧师，我第一次回来，谢谢博士教会，在我那段时间对我的呵护跟疼爱。我知道在当中你们的包容跟你们的鼓励、扶持，造就我今天。那我也非常感动。如果不是你们的包容、你们的忍容、你们的祷告、你们的扶持，我想我牧师那一步可能还很远啊。因为我总是觉得我当牧师有一点怪怪的，因为呢，还是要努力工作，对。那你们两个过来，谢谢。那这里是我们如果我们的弟兄姐妹，也非常谢谢你们，让我们博士因为你们增添更多的光彩。如果其实就上帝原住民来讲，你们是第一个将福音的种子深入深植在原住民的部分，就是期望我们的女士。所以原住民台湾最早信主的就是你们，你们还有那个呢，那个地下室的礼拜堂，还知道吗？就是期望的纪念的礼拜堂。以前日治时代反对信主，所以他们只好到那个。山洞里面，山洞里面有好处啊，烤番薯、烤芋头很好烤啊。一面为了福音，一面为了征战，逃避日本，他们就研发那个米头干还有那个地瓜什么煮比较好吃啊那是我编的都是期望是真的了期望是真的。好，那我们回到圣经我一直要求我讲久一点，所以没有预备心要抓紧椅子。你的打瞌睡不好看，倒下来。这种椅子打瞌睡很难打瞌睡，为什么？你要往前面，你会往前面，你会推到人家，往旁边人掉到那个走廊里面，这个尴尬啊。好，今天我们读的经文是路加福音，我们非常熟悉的这个经文，我记得最好玩的是那一段，哪一段最好玩呢？当耶稣请西门彼得将船开到深处的时候，知道吗？那个意思。西门彼得说什么？哇，耶稣啊，我们已经一整个晚上都没有打捞鱼了，你叫我们到哪里放？你会吗？西门彼得对耶稣的那个感觉就是说，耶稣，我们是渔夫呢，我们打了一整个晚上，你说哪里抛就有啊？不可能吧？耶稣你又不是渔夫，你怎么可能知道哪里有鱼啊？是不是这个观念？大家一起来想一下好不好？不要我讲然后旁边的人问你，他刚刚说什么？我不知道啊。就是当耶稣请西门彼得把网撒在那个地方的时候，西门彼得有一个非常很直接对他的专业的那个概念，
耶稣，我们一整天呢，我们渔夫呢，我们是在撒网的人，靠这个生活呢，我们一整天都打不到了，你叫我们到那个地方撒，那边会有吗？他的想法是这样。结果你看他那个结果怎么样？结果怎么样？你没有回答我。有没有鱼？有到什么程度？满出来还要叫几次出来吗？满出来满，对不对？对。不但是满，还要叫什么？对嘛？另外一只船过来帮忙嘛。你这看圣经好像都看完了就算了呢，对不对？就是那个网子险些破掉，还要紧急叫一艘船过来帮忙，才能够把那个什么鱼捞起来。哦，你看多美的故事啊！好美好美！你看，一整个晚上都打不到啊的渔夫，也是随便指一指，鱼就满起来了。但是如果故事停在这里，不够哦。你看看彼得跪下来哭的时候，告诉耶稣说：“我是什么？”他这个地方所要表达的不是那个鱼满出来呢，是什么？好，没关系，不要紧张，答案在圣经里面。好，当西门彼得跪下来承认他是罪人的时候，你必须要看第4节。第4节讲完了，对西门说。讲完了对西门说的之前是耶稣在做什么工作？1节到第3节，耶稣在干嘛？在洗碗哦。耶稣在做什么？耶稣正在讲论有关福音的事情，也就是说，耶稣要缔造一个属于他福音的王国，也就是他要去传福音，让所有的人能够相信他，他要去传福音，让所有人接受他。还要去传福音，让新的救赎、新的恩典能够在他身上完成。你知道吗？西门彼得不相信，所以西门彼得看到那个鱼满出来的时候，其实他跪下来在耶稣赎罪的时候，不是因为耶稣行了那个神迹，而是因为他在听耶稣讲述的时候，他根本。他不相信耶稣有这样的能耐，有这样的能力，有这样的力量，翻转所有的那个国家、所有的民族能够倾向他、相信他。他不相信，直到他看见耶稣的能力的时候，他相信耶稣确实有这样的能力。那是因为彼得没有信心，所以西门彼得那个时候就怎么样？看见耶稣这样的能力。放下他的碗，如果你看这个经文，放下他们的渔网，就跟从耶稣，相信耶稣，坚定的耶稣的认证。西门彼得在这里，我们要看见的就是，当耶稣将神迹显现出来的时候，他里面那个挣扎对耶稣所讲论的，一直不相信耶稣的那种能力释放出来，所以他跪在耶稣的面前，主啊，我是罪人，我竟然不相信。你刚刚说讲论的、讲述的、传福音的，要让所有的人改变的，所以他愿意把我放弃离开。我们今天谈论的就是有关信心的问题。今天我刚刚讲过，在这个教会我来过牧会，我始终没有信心，因为那时候我们礼拜的人数没有这么多。我一直怀疑我们有没有那足够的能力、足够的信心、足够的宣教，让活石教会有一天人不单是更多，而且有更多人将生命投入在教会里。今天我看见这个信心就在你们当中，那彼得所要的信心就在你们当中。我非常非常惊讶，很惊吓，不是惊艳了哈，很惊吓。活石教会怎么会有那么多人呢？活石教会怎么有那么多人聚在这里呢？我非常感动，也非常惊吓。我把那种信心跟西门彼得比照，我就是耶稣前面的罪。你们缔造了一个非常非常令台湾教会，还有令台鲁的教会，也有台东我们台湾教会的所有的弟兄姐妹，
你们真的缔造了在都区有一个非常非常亮丽的成绩，不能说亮丽的成绩，就是让上帝能够喜悦，然后这样呈现这个成绩，我非常高兴，信心我看见了，在现在你们当中，但是我更要给你们一个更大的信心，你们既然人数这么多了，我们来买教会，哇！哦，没办法，哪有办法买那个我们的1/10，我刚刚多少，感恩多少，人很多，但是没有什么人那个信心，又要重新在我们的团体当中有一个什么连接啊，有一个冲击我们。那既然我们已经有这么好的见证，信心的这么足够。我们的信心能不能更扩展、更大？桃园连山教会可以买教会，我就不相信你们没有到吗？连山教会哦，答案组的排湾组才几个人而已，但是他们有足够的信心，能够让他们有属于自己拥有田地。不能组教会，我常常跟我的同工在台湾教会常常讲，不能组教会，不能组哦，人口比我们少。但是他们在都区的教会比我们多，光是北部就很多。我们台湾组，我好像听到，光是数理就快5000吧，3000。如果这样的话，哇，那我们还没有到1/10呢。那个信心是另外一个层次。不过我要讲的就是，希望现在看到的这样的信心，能不能使大家更扩展我们的决心、节制，来建立我们属于自己的教会。今天要结婚，我昨天在预备讲到，我搞不清楚我到底要预备今天的还是明天的，下午的结婚。我很怕我刚刚一开口就说我们先祝福这对新人还好，我有好好的预备。那么我的意思就是说，既然信心已经看见在这里发展，那让它开花嘛。你现在一个花苞，如果可以开花，能够让你们自己拥有自己属于自己的教会，让自己有属于自己的天地，那该多好多美！这样的信心，我想不是只有一个人、2个人，是大家属于共同，大家一起来缔造，一起来建造。今天的结婚，我们还要借助你教会。如果我们有自己的教会，我们那么多还要结婚，你们都我们长老教会没有修理呢，你不要那么多7年，